警方於7月7日喺元朗展開代號火石嘅打擊非法賣淫行動。元朗警區特別職務隊聯同入境事務處人員喺區內多個地點採取行動，成功拘捕24名內地女子，年齡介乎16至44歲，涉嫌違反逗留條件。所有被捕人現正被扣留調查。據了解，所有被捕女子均持雙程證到港。警方指行動主要針對區內懷疑涉及非法賣淫活動嘅場所。執法人員喺行動期間搜查多個單位，並檢獲相關證物。警方強調會繼續加強巡查同執法力度，打擊區內賣淫及其他非法活動。警方呼籲市民，如果發現區內有懷疑非法活動，應立即向警方舉報，共同維護社區安全。元朗警區表示，未來會持續與入境處合作，防止外地人士濫用旅遊簽證，從事非法活動。